你现在有时间吗？我们见一面吧。楼下跑步，我去找你。小川，腿还没好吗？收到你的关心，很快就会好了。你今天穿的挺复杂呀，你今天真好看。我知道，我今天这样穿你很喜欢，对不对？我是说，你也没必要穿的这么复杂吧？你打不打扮，都很美。我知道。我打不打扮都很美。今天月色真美啊。腿不是还没好吗？你别跑啊，小心一点喂。